全台大罢免来看罢免台东国民党立委黄建斌，甲桃园国民党立委涂宽杰的团体，今仔日到第二阶段联署书。不过黄建斌和涂宽杰拢批评民进党内部斗争，因会继续做好立委的工作。 纸箱一箱送入桃园市选委会，罢免国民党立委涂宽杰的团体，册以上41337份第二阶段联署书，强调这只是罢免行动的另外一个开始，要高拼罢免投票通过。还有其他桃园的罢团伙伴正在街头奋战中，冲刺着最后的安全分数。所以我要拜托所有的桃园乡亲，让我们一起翻转桃园。还是以我们现在立法委员要做的工作为主，民进党政府一直在发动这个大罢免，党内如何来斗争异己，在党外如何来肃杀在野。台东罢免国民党立委黄建斌的团体，马伫同一天交16671份第二阶段罢免联署书到台东选委会。希望在这里可以再带领全国其他地区的罢免呢，能够马上大家加油。 将依法验收，并将审查结果呈报中央选举委员会。黄建斌用文字声明回应，批评民进党直面斗争，对花东快承诺跳票，呼吁台东乡亲爱投无同意罢免。罢免行动进入第二阶段连续送行，国民党立委罗志强捐250万，助反恶霸台湾建车队，支援拿赢中南部5个新科立委反制罢免。支援我们现在包括中部、南部云林、台中、南投的新科立委，一起来投入地方的不民主、反恶霸的一个宣传。我们之前呢有发起了这个联署的这个民主列车所以呢这个显然罗志强可能没什么创意继续沿用这种列车的概念。他们为了呢要防止自己被公民罢免，所以发起了对民进党立委的罢免。根据中选会公告，全国50件立委罢免案二阶段联署截止期限，凡拿立委集中伫5月，上早截止的是黄建斌5月7日，上慢的是林派雄5月23，民进党立委大部分伫6月截止。上早截止的是陈莹甲吴丽华5月31，上慢的是陈俊武6月24。公视新闻采访报道。